现在，让我们为太空狗狗新增音效，并且再让它分别撞到2艘不同的飞船时，来播放不同的音效。首先，请你先帮我点击太空狗狗角色，然后再到音效分页。你可以发现，现在已经有一个音效了，所以请你在左下角点击选个音效，然后在动物类别中找到 Dog One 的音效。加入之后还没结束哦，请你在程式分页中找到音效类别的播放音效，直到结束，然后将此积木拖移到程式积木堆之中。然后将第2个积木修改成 Bark， 这样就完成咯。最后，让我们为这个游戏加入背景音乐吧。首先点击舞台，再来点击音效分页，从选个音效中点击循环类别，并且找到 Video Game 2的一个音效。选择完成之后，再回到程式分页，从事件类别中找到当绿旗被点击积木，再从控制类别中找到重复无限次积木，最后再从音效类别中找到播放音效，直到结束积木。这样就完成咯。